个嫌犯够胆，也无爱认罪。专案小组嘛继续到嫌犯等尸体鉴定盒来互这个尸体。今仔日已经是第5天了，早起找到一块疑似是人皮的组织，赶紧送检验比对。另外，这个嫌犯穿大锁的尸体，目前拢还未找到。警方无排除要甲嫌犯厝内的排水管甲挖开，看是毋是有卡里的下水道，或者是水管。资深的法医高大成讲，一定要找到人体重要的器官，或者是凶器，安尼才会当互检查凶手来认罪。专案小组协同长水救难的协会警员，详细搜索鉴定的起边。这什么东西啊？搁再找到一块，敢若是人皮组织，水上到检测中心比对。目前总共一共是22块，大部分的尸块残骸啊，都在这个25、20到27号码头这个船坞这个地方。淤泥部分实在是不好弄啊，所以我们还在想方设法。这么赶讲，就是为着要找到嫌犯杀人的关键物证。专案小组连续5天搜索，甚至连水底涂埋甲焚化炉也拢唔放过。昨暝专工带队来搜查，无要放弃任何可能，锁定头壳、弹仔刀、甲凶器等等直接的证据。若带队侦办的是高雄刑大大队长严志和，因为侦办家己最上杀人的案件，嘛是参考重点。烟头案是绞肉机，而且他的邻居有发现有肉屑从排水管出来的东西，所以我们才会做这些事情。那我们也会看这个案件的发展状况来做我们侦查作为的调整。2013年侦办家己案件严志和，靠专业的敏感度、第三度甲电话找到会者的反应，分析凶手杀人战争的过程。即个将搜证重点放伫浴缸啊、排水孔、水管甲化粪池，想要找到凶手留落来的重要证据，攻破凶手的白贼话。现在最主要，我的感觉是头颅跟凶器啊，甲利用家里的地板的血迹的分布图，可以确认这个人已经出血1500cc以上，已经造成死亡，所以伫领导，所以是你这个得当定你的罪行。针对高雄连续杀人案件的调查，专案小组都要赶紧找到关键证据，用证据来讲话，找出真相。Hello， 我是林明瑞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我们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